嗨，好骚啊！早上起来，我们先看一看昨天种的花长得怎么样了。看，这是昨天种的花，今天发现好像没有任何区别。就是这里它为什么种子还出来了？我把它再扒拉进去，之后一会儿再去浇个水就行了。这有的种子还自己翻出来了，是自己翻出来的吗？不知道要过几天它才能发芽。冰箱空了，现在去把冰箱填满。我冰箱里面一般喜欢放那种喝的，巨多，就跟超市一样。现在把它拆开，刚拆的这一箱是可乐和芬达，都是这种小瓶的迷你罐，每次喝这么一罐可爽了。现在这一箱是可乐和雪碧，这一箱是什么就不知道了。看看，我觉得这种小瓶的在家里喝就刚刚好，每次一小瓶一小瓶，也不会怕浪费。之后最下面这个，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，好像一般很少人喝这个东西，叫魔爪，就是这个东西，功能饮料，跟红牛差不多，早上喝一瓶可以兴奋一整天。接下来我就要把它冰箱摆满，还有酸奶，就是这个酸奶是蓝莓味的，这个酸奶挺好喝的。现在让你们看看我冰箱现在是什么样了。打开，噔噔噔，全是喝的。最上面这一排就是刚刚给你们看的那个功能饮料魔爪，就是这个是鸡尾酒，里面是玻璃瓶的，这个是菠萝啤，这个味道还挺好喝的。这个就是刚倒的橙汁，还有酸奶，这个是气泡水，不知道你有没有人喝过，这个挺小众的。这里是矿泉水，这个是奶茶，这个也是奶茶，还有我最喜欢青柠味的脉动、养乐多，这个就是无糖的可乐，小罐的，这种小罐的喝起来巨爽。还有安慕希的酸奶，这个是另一种酸奶，这个酸奶是蓝莓味的，味道还不错。下面这边是芬达，这个是雪碧，雪碧旁边是雪花啤酒，这边是大罐的，就大瓶的可乐以及大瓶的乌龙茶，这上面放的也是可乐，这边里面放的是零食，还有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吃过这种糖没？这种糖你放到冰箱里面把它冰冻一下就特别好吃，单吃也很好吃，就你放在常温下面也很好吃。下面是我超喜欢的鸡西果冻，这就是我整个冰箱了，你喜欢吗？今天晚上给你们看一下要吃的外卖，没有做饭，点了3个菜和1个炒饭，闻起来都挺香的。但是如果是自己有时间做饭的话，尽量少吃外卖，看起来还不错。我让你们看一看，这个是老干妈炒饭，这个是千叶豆腐干锅，里面还有块肉，这个是青椒肉丝、千张肉丝对，这不是千张，这叫干豆腐，其实看起来都挺油的。看看这炒饭，这炒饭它超油，巨油！你看，老干妈鸡蛋炒饭味道一般般。看看这个千叶豆腐，豆腐挺好吃的，Q 弹，而且它这道菜的辣味特别够，我让它加了辣。青椒肉丝，青椒焖时间长了，它这个颜色都已经蔫了，所以下次我炒一个青椒肉丝，你们看看，那种自己炒的青椒肉丝还是挺好吃的。疯狂干饭，好吃。还有这个是干豆腐肉丝。最好吃的还是这个千叶豆腐干锅，它里面还有一片肉，味道挺不错的。再看这个，这么大一条肉丝，还算良心。